Hello， 大家好，我是沈少，很高兴和大家见面了。那今天带来的这个评测呢，是一款机箱，就是来自于乔斯伯的 D31。这款机箱可以说是最近 DIY 圈子里非常火的产品了。首先，它是一个 MA-ITX 机型，所以说相对来说兼容性比较好，而且对应的主板价格也是相对比较实惠的。同时，它又支持 ATX 电源和最高360的水冷，所以说在兼容性这方面呢，不用太担心。同时呢，它最大的特色自然就是在机箱上可以加装一块屏幕。对于一些DIY 能力不是很强的朋友来说呢，如果要自己去做一块屏幕装在机箱上，其实还是蛮复杂的。那如果有一个成品机箱可以提供一个比较完善的解决方案的话，自然是非常好的。最后就是它的价格了，它这款机箱的入门价格在200多元，即使是配备了这个前置屏幕的话，也是500多元的一个价格。我觉得在同价位产品中呢，确实也是非常有竞争力的。那么这款机箱它到底实际用下来的效果怎么样呢？我们边看边聊吧。在结构上，乔斯伯 D31作为一款 MATX 机箱，内部的空间利用率还是非常不错的。需要的话呢，还可以装上360水冷，或者在上下各安装3个120的风扇，组成非常强的一个上下的垂直风道。不过机箱的细节上，我觉得也不算完美，比如说在接缝的地方有比较明显的缝隙，好在做工在这个价位上属于尚可的表现，不会出现有割手的尖锐角的这样一些情况。在外观上，乔斯伯 D31还是延续了之前 D30整体的设计风格。当然了，为了提升360水冷的兼容性，所以在长度上会更加加长一些。机箱的 I/O 接口位于前面板靠下的位置，这也是方便大家放在桌面上的时候使用。具体呢，有电源按键、音频接口、一个 USB 3.0 的 A 口以及一个最高10 Gbps 的 C 口。当然了，我们也需要主板有对应的支持。总体来说，我觉得这个接口配置还是比较全面的。我选的这款呢是带副屏的 Mesh 版，我个人觉得也是比较好的兼顾了机箱的可玩性和散热能力的一个配置。比较适合像 CPU 和显卡的配置都比较高，或者对于电脑本身的可玩性有一定要求的朋友们。副屏的分辨率为 1280×800， 也就是和 Steam Deck 这样的掌机差不多。16:10的长宽比也支持主流的动态壁纸和 ADA 的硬件监控信息展示窗。比如说我日常使用的时候就是用 Wallpaper Engine， 这样可以比较好的适配。如果你需要的话，甚至我们可以把它作为这个电脑唯一的一个显示器，不是不能用，甚至说有时候用来玩游戏或者看一下参数化都是 OK 的。但我觉得这个屏幕的大小和分辨率呢，以现在眼光来看还是稍微弱了一些。机箱的配件里呢，还有一个金属面板，可以把这个副屏替换下来，放在桌面上作为一个独立的屏幕使用。我觉得乔斯伯的这个设计还是比较用心的。屏幕的连接也比较简单，一根mini HDMI 线连接显卡，然后有另一个 Type-C 的线缆用于给屏幕供电，就可以完成接线了。机箱上也留有了走线孔，可以让整体的观感保持比较清爽的状态，也比大多数第三方副屏改的那种 Mode 方案要简单不少。我觉得即使是 DIY 小白，只要按照说明书上的步骤，也可以轻松的搞定。作为 MATX 机箱，其实安装的时候还是比较简单的，而且这个机箱的左右侧板、前面板、顶板都可以拆卸，电源呢有单独的电源支架，所以我觉得它的分区设计还是比较到位的。第一次装机的朋友只要看一下说明书，特别是关于显卡、电源、散热的兼容性，然后看一下对应的关系。比如说，如果显卡的长度小于330毫米，或者电源的长度是140毫米以内的话呢，基本就不太需要担心了。比如说我的显卡就是317毫米，所以不会影响电源的安装。在安装之后，我们可以看到显卡电之间还是有一定的富裕的。而再看这个地方，显卡和双塔的风冷散热之间也会有足够多的散热空间，保证冷风进去、热风吹出来都是 OK 的。最终的使用效果我觉得还是比较满意的，它的副屏既比较实用，又不会太过于喧宾夺主。在副屏侧面还有开关和亮度调整按钮，可以直接进行操控。最后还是老样子总结一下，乔斯伯的这款 D31的可玩性我觉得还是不错的，特别是加上了副屏后的版本，在产品形象上会和同价位的其他产品有一个比较大的区分。不过需要注意是因为屏幕是采用黑框的设计，而且这个框的宽度还是比较大的，所以我这里推荐大家优先考虑黑色款的机箱，这样的话在看的时候一体感会更好一些。如果是无需副屏的朋友们，可以选择200多元的入门款，这款的性价比其实也是挺好的，而且我们可以把省下的预算用到比如说 CPU、显卡这些更能带来使用体验提升的核心配件上，算得上是丰俭由人吧。OK， 那以上就是关于这款乔斯伯 D31机箱的一个使用体验了这1个多月的使用下来，我感觉整体还是不错的。如果能接受它中间的那些小小的瑕疵和不完美的话，我觉得还是目前在机箱市场上一个非常值得入手的好产品吧。最后还有一个小小的心得想和大家分享，就是这个 Mesh 网孔它的面板确实是比较容易落灰的，所以我推荐大家可以入手个这样的毛掸子，随便掸掸的话呢就干净了。
OK， 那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如果觉得还不错的话，欢迎点赞、收藏、关注我。我是沈少，我们下次再见，拜拜。